在一个风和日丽的春日，我们认识了小明，一个身体健康、活力四射的中年男性。小明是一个热爱户外活动的人，每天早晨他都会去公园慢跑，享受清晨的新鲜空气和阳光的温暖。然而，就在不久前，小明开始感觉身体不适，特别是咳嗽和咳痰的症状频频出现，让他感到十分困扰。尽管小明一开始并没有太在意，以为只是因为天气变化导致的轻微感冒，但随着时间的推移，他的症状却愈发严重，咳嗽越来越频繁，咳出的痰也变得粘稠，甚至有时带有血丝，让他感到十分恐慌和不安。他意识到，这可能不仅仅是一场普通的感冒，而是身体发出的严重警告信号。在经过一番调查和咨询后，小明得知他可能患上了呼吸道疾病，这让他更加担心和焦虑。他开始深入了解不同类型的呼吸道疾病以及他们的症状，以便更好地理解自己的病情，并寻求有效的治疗方法。呼吸道疾病的种类及症状：感冒和流感。感冒和流感是最常见的呼吸道疾病之一，由病毒感染引起。典型症状包括咳嗽、流鼻涕、打喷嚏、发热、头痛、肌肉疼痛等。尽管感冒通常是轻微的疾病，但流感可能会更加严重，甚至危及生命，尤其是对于年老体弱或免疫系统较弱的人群而言。支气管炎。支气管炎是一种常见的慢性呼吸道疾病，主要表现为支气管黏膜的炎症和过度分泌。患者常常出现咳嗽、咳痰、呼吸困难等症状，尤其在气候寒冷或空气污染严重时更为突出。慢性阻塞性肺疾病 COPD 是一组慢性进行性肺部疾病的总称，包括慢性支气管炎和肺气肿。典型症状包括持续性咳嗽、咳痰、气促以及活动耐受力下降等。COPD 常由吸烟和空气污染等因素引起，严重影响患者的生活质量和预期寿命。哮喘。哮喘是一种慢性气道炎症性疾病，其特征是气道高反应性和可逆性气道阻塞。典型症状包括喘息、呼吸困难、胸闷和咳嗽，尤其在夜间和清晨更为突出。哮喘的发作可能由各种因素触发，包括过敏源、感染、运动等。祛痰止咳的重要性。祛痰止咳在呼吸道疾病治疗中扮演着至关重要的角色，它不仅可以帮助减轻症状，还能够促进呼吸道的康复和健康。以下是祛痰止咳的重要性所在。首先，祛痰的作用不可小觑。当我们感染了病毒或细菌时，呼吸道会产生炎症反应，导致痰液增多。如果这些痰液无法及时清除，就会堵塞呼吸道，导致呼吸困难和咳嗽加重。因此，祛痰可以有效地清理痰液，减轻呼吸道的负担，帮助呼吸更顺畅。其次，止咳也同样重要。咳嗽是呼吸道疾病的常见症状，但长期的剧烈咳嗽会使呼吸道受到更多损伤，甚至引发并发症。通过适当的止咳治疗，可以减少咳嗽的频率和强度，降低呼吸道的炎症反应，有助于呼吸道的修复和康复。最后，保持呼吸道通畅是维持健康的关键。当呼吸道受到炎症或痰液堵塞时，空气无法顺利进入肺部，导致氧气供应不足，影响身体各器官的正常功能。因此，通过祛痰止咳可以确保呼吸道通畅，保证身体各部分都能够得到充足的氧气供应，从而维持身体的健康状态。综上所述，祛痰止咳对于呼吸道疾病的治疗至关重要。它不仅可以减轻症状，还能够促进呼吸道的康复和健康，保持呼吸道通畅。因此，在面对呼吸道问题时，及时采取祛痰止咳的治疗措施是非常必要的。祛痰止咳的方法多种多样，可以根据个体情况和症状选择合适的治疗方式。以下是几种常见的祛痰止咳方法。首先，饮食调理是一种简单有效的方法。多喝水可以稀释痰液，促进痰液的排出。此外，避免刺激性食物，如辛辣食物、油腻食物等，可以减少呼吸道的刺激，有助于减轻咳嗽症状。其次，药物治疗是常用的祛痰止咳方法之一。祛痰药可以帮助稀化痰液，促进痰液的排出。止咳药可以抑制咳嗽中枢，减少咳嗽的发作。但需要注意，药物治疗应根据医生的建议和处方进行，避免滥用或不当使用。此外，物理疗法也是一种有效的祛痰止咳方法。蒸汽吸入可以帮助湿化呼吸道，促进痰液的排出。胸部按摩可以刺激呼吸道黏膜，加速痰液的排出。这些方法简单易行，可以在家中自行进行。总的来说，祛痰止咳的方法多种多样，可以根据个体情况和症状选择合适的治疗方式。
通过饮食调理、药物治疗和物理疗法等方法，可以有效地减轻呼吸道疾病的症状，促进呼吸道的康复和健康。但需要注意，治疗过程中应遵医嘱，避免不当使用药物或方法，以免造成不良影响。